猜猜这2个接口和卡箍在加拿大多少钱？加完12%的税，10加币。你们说贵不贵？在加拿大养护房子，这10刀那50刀，1000加币没了。6米软果一根15加币，3根加税又是50多。在加拿大买东西一定要上谷歌搜索一下哪里价格便宜，然后找到价格便宜的那一家看一下还有几个库存，到实体店里在哪里都查好了再去实体店，千万别跑空。一般人我不告诉他。世界上1半的湖泊在加拿大，曼省有1万多个湖，所以曼省地下水特别多，房子地下室都会有一个3泡姆抽水泵，春秋夏季会定时抽水。今年雨水特别多，不停的往外抽水啊！我接的外接管子就是抽水管，每年春季和秋季必须检查抽水泵和集水井。